好，我是易公子。我们小时候都看过罗密欧与梁山伯的故事啊，不对，是罗密欧与祝英台。是梁山伯与朱丽叶。不管了，那个时候咱们做梦都向往着能有这样一场轰轰烈烈的爱情，而直到现在我才知道我被骗了。人家莎士比亚写的根本就不是什么爱情故事，他写的是一场伟大的文艺复兴。这一切究竟是怎么回事呢？让咱们一起回到16世纪的欧洲，从那里开始说起。话说在意大利的维罗纳城里，东西两头各住着一个富可敌国的大家族，据说他们有钱到连马桶都是金镶玉的。不过这两个有钱的家族却是世仇，他们在生意场上互相挖坑，连仆人在街上遇见都要互喷口水。他们就这样发着毒誓，老死不相往来。好死不死，东边这个家族最帅气的少爷罗密欧与西部那个家族最美丽的小公主朱丽叶在一场舞会上相遇了。我的爱人，我的心被丘比特之箭射中了，看在上帝的份上，请你不要离开我。我的先生，我发誓我会永远和你在一起，谁也不能把我们分开 darling。自由恋爱，而且是跟仇人恋爱。朱丽叶的老爸马上就发话了，我的上帝，就算我死了也不会让你嫁给那个愚蠢的土拨鼠。就这样，全世界都在阻止罗密欧与朱丽叶的爱情。而最后故事的结局我们也都知道，罗密欧与朱丽叶宁愿死也要选择爱情。今天我们来看这个悲剧故事，我们会羡慕他们的爱情，会痛恨阻挠他们相爱的那帮人，我们会觉得自由恋爱本来就是上天赋予我们的权利。但你知道吗？放到莎士比亚他们那个文艺复兴的年代，爱情与自由是最奢侈的东西。可能你还记得易公子在讲欧洲黑暗中世纪的时候曾经说过，说在这个神权至上、教皇统治一切的年代，连夫妻晚上纳特的时候都规定不能开灯，不能看着对方。如果你违反了，那对不起，纳特你都别想去坐牢吧。你说这样的日子谁过得下去？反正如果是我，我一天都过不下去。好寂寞，好空虚，好冷。于是在经历了1000年的黑暗中世纪之后，欧洲的资本主义萌芽开始产生了。那些有钱的有知识的人越来越多，他们开始反思，我是人类，活生生的人，是人就应该有自由，就应该去享受爱情，我要活出人最基本的尊严。于是他们就提出了人文主义精神，像画家达芬奇、雕塑家米开朗基罗、诗人但丁、剧作家莎士比亚纷纷开始用自己擅长的方式来讲述和宣扬这种自由的精神。他们找到了欧洲艺术的巅峰，古希腊、古罗马艺术，然后高举着复兴的旗号，实际上呢是借用古希腊、古罗马来宣扬自由精神。于是现在我们明白，莎士比亚笔下的罗密欧与朱丽叶说的是爱情吗？是，但这不是重点。莎士比亚是想通过这两个少年为爱情的斗争和牺牲来告诉我们什么是文艺复兴。文艺复兴不只是复兴古希腊的艺术，它更是一场追求人文主义的伟大运动。